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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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请方丈。再看到经文啊，上次啊讲到的是善哉善哉啊，现在从善哉善哉开始讲起。这个善哉是行者已然在大圆觉体上面念念已然称善，那才能够叫做善哉。所以这一章是在辩音菩萨章中，由辩音菩萨的智慧功德之中之所宣出。那辩音，那当然就是在自性之中念念之间不断的审证，就是辩音。审证，那才是真正辩音。因为能审证故，所以他自然能够什么有节于外，他自然在外，所以一切行为举止，他念念之间，他绝对不会背离如是性体，那才能够叫做音。所以在这个底上刚好讲到善哉，也就是告诉你行者必定要在如是的根本觉体上念念归家，念念思维，才能够称之为善哉。你不是在这个大觉体上如是念念归家，念念思维，你当然不能够什么，你当然就是在现前的种种起心动念里面，你根本没有能力为他抗衡，与其抗衡。因为现前的种种起心动念里面就是众生的种种妄想之见，众生的妄想之见，那当然不是讲到以过去我们所认为的众生，就是已经是第三人称所谓的众生。这里讲到众生，就是起心动念里面，但要随缘气所现的全属众生业力。一众生业力之中，自然就会随种种缘气的氛围之中，它如实的呈现嘛。再黑就是黑的势力，再白就是白的势力，是恐怖它就现恐怖的相，是种种放逸就现放逸的种种的力量。他就是如是，他法相就是如是啊，镜子照黑之时，他就是如实呈现黑，他就是如是啊。但是就在这如是上面，就是众生势力嘛。众生现前时，就是如是显成种种随缘所呈现的缘气中的氛围嘛。你在那个氛围里面，你已经堕在如是的相中，堕在如是的氛围。什么叫堕？就是但逢如是缘气现前时，你已经背离觉体，你已经不在觉体上生真了。一旦背离，那当然就随种种缘气嘛，那种缘分嘛。那在这个缘分之中，你不认觉体，那只有随那个缘中的气氛流转，这是必然。就是法相就是如此啊。你在这个被流转的这些过程之中，你想要回头，在回头你都不肯认觉，那你说的那个回头还是什么顺其流转，那都叫外道。所以真正的回头就是在根本觉体上面念念回光嘛，就在念觉体上面念念担当，才是真回头人，才是真忏悔人，才是真正破坏心意识人，这才叫做大忏悔，才叫做大精进呢。所以在这个上面才叫做辩音菩萨，所以在这个上面的直下担当，这种体中的根本的这种发愿怨恨的功恨，才能堪为叫善男子。这是担当相，那是真正的根源相，善男子。汝等乃能为诸大众及末世众生问于如来如是修习，就在善这种根本审证如是功德智慧之中，就是汝等念念就是在如是的功德的气氛氛围当体，那叫做汝等。你背离了此章讲的汝等，那当然就是不能背离如是现在所讲的这些心得，就在趁如是当机，才方能够堪称汝等，也能够称汝。所以这章讲的就是辩音的种种作用。那你就要在辩音上面的念念归家、神证的心中的清明上面，要但说汝等。你要能够明白如是汝等时，你才知道为什么诸佛、为什么世尊讲的是为诸大众及末世众生。这里面可能法师们没有注意，在之前所有的一切。这个菩萨中是为诸菩萨及末世众生，到了辩音开始是为诸大众及末世众生，
前面讲到为诸菩萨及末世众生，他是直下的告诉你在如是德恨体上面称说的。既然威德自在你都明了了，现前心中的本来的一切，本来心性之中的本来的猛力的所有这些堪能你都清清楚楚的，那当然现在的变因就是在哪里变，变在就是变在自大觉心体，它必定能随缘时正其当其随缘当下，他念念看到觉体作用的变因。什么叫念念当下看到觉体作用的变因？过去你看到都是一切感受意念现见处啊，将来你看到一切意念是喜是怒是爱是乐明明白白啊，但是在这喜怒哀乐明明白白处，你居然能够清楚什么？你居然能够清楚，那根本都是大觉心体的本来清明照现的如是喜了。本来清明就是他本来不是喜怒哀乐的清明，所以他才能够为你随缘呈现如是喜怒哀乐。不但能够为你呈现如是喜怒哀乐，他才能够真正如实为你呈现如是清明。假如他已经是喜怒哀乐，他就不能为你呈现如是清明，因为他已经是喜怒哀乐，再为你再说照见喜怒哀乐，那全属混淆，那就是混淆。所以在这个清明之中，他就是直下能够在清明当下，他能够随一些缘起担当的种种智慧现前处嘛，那是变化。这种变化之中，你依不住变化之中的根本，二你也不住清明上面所呈现的所有一切作用上面的妄执。你心中明明白白、清清楚楚时，你才能够真正担当一切念头上面的喜怒哀乐的一切作用。你才能够明了担当。什么叫明了担当？你才能够真正知道缘起，你才能够明白这个意念它到底在呈现什么。过去你以为我们也清楚啊，喜怒哀乐怎么会不清楚了？你是当局者迷，你只是被那些喜怒哀乐的气氛流转在种种业感里面。你说喜根本是躲在你自己的业感执着之中，早就背离了如是喜中的氛围。你只是捉持那种如同吸毒的人上瘾，你只是捉持那种心中的那种瘾而已。你根本也不会了解什么叫做喜。所以在一切起心动念处，在你审证处，那才是什么？那才是当下作用处嘛。所以正其在当下作用处，那当然就得告诉你什么？那就是告诉你为诸大众。为什么叫大众？他才能够真正能够深入一切万法的大，他能够深入一切万法的大，他也是能够开显一切万法的大，那叫大众。那明白那个大众啊，大这个字，他你不能拿相来去量他的，大是无相的，但是他能够成就一切相处，那才是真正无相的根本心中的包容处。所以这个无相你也不能拿无相来量它，无相来量它的话，无相就是相。所以大相是无形的，它是无相的，在无相之中，所以它在哪里说无相？它是能够容一切相中说的。当它能够容一切相中说，表示什么？表示你的变因是在哪里开始变起？就是在一切感受现前处，一些过去红尘的流转的念头的业力呈现之所，你还能够明白你的决心的根本的妙用吗？这在上面变的。所以在这个大众上面你能够清楚时，你才能够真正达摩。你要是不清楚，你就根本不可能达摩。所以在这个大众上面清楚时，才是后面即末世众生。你能够清清楚楚知道这一念心，你才能够达摩。事实上达摩是跟这一念是根本一体的，但是你要在根本在末后，就是末梢的感受现前处，你根本忘记了这个念头的根本的作用时，你就一定逐末而说，你是躲在末中说一切感受的。假如你真的能在心中，你念念之间已经在觉体上大圆觉体上念念回光，你就在过去让你逐末的所有的一切末世众生所呈现处，你念念看到的还是什么？你念念就变成回光，看到是觉体中的信用。当你能够一分清楚觉体中的信用时，你更能够增明一分你达末的智能智用。因为根本的觉体的根本跟末梢是本来就是一而已，方便现本现末而已。
为什么他能方便现本现末？因为他就是一个大圆觉体嘛。大圆觉体随缘时那都是末嘛，但是没有本哪来的末，没有觉体的本哪来的末，所以觉体随缘时都是末。那在末时你为什么忘了本？在末时你要忘了本，就是你在本末之中你居然只认末而不认本，那不但你能末本忘记了那个叫做淹没的末，你淹没了本，你也埋没了末。所以你要什么时候才能够知道在本之末，在末之本，本跟末都清清楚楚，是你要在末打本，在本打末。你同时要体会的，你才能够在将来一切感受现前处，你才能够明明白白。所以这才叫末世众生。所以为什么叫做乃能为诸大众？所以诸大众这里讲的大众现前利用也，就是现前。但是说现前处，你要知道是利用。什么是利用？就是在性体上面，根本大觉心体的作用是利用。大觉心体的作用一定不会避开末梢的过去众生流转的感受上的作用，那一定更清楚。就好像你站在净体的作用上，它依旧依然可以照色，能够明辨色中的作用。可是你要是堕在末梢的作用，不认这个本体时，那末梢的作用就不是打本的作用。譬如你在净体上，你在一切净色之前，你忘记了净体，那净色就会起成种种虚狂妄想，幻成种种事理。你心中的感受就是如此，你心中的作用就是如此。你每一点感觉当下，你要知道，既然叫做感觉，感觉现前处，它一定显然是觉才是感觉嘛。所以那个感字显然是心，从一个显一个心。显然是觉才能是感觉，那你在感觉之中，你要念念之间都知道它是觉时，感觉的势力就消歇。感觉的势力消歇不是没有感觉，这有一些话或许过去我们不太明白，所以一些比如一些过去在世间法中没有用过，所以不太明白，以为感觉的势力消歇就是没感觉。感觉的势力那叫真的叫做妄想势力，感觉的势力消歇处，你才能够真正明白感觉是强是弱，是好是坏。但强弱好坏清清楚楚，但你绝对不会躲在任何势力里。那你说，那你不知道势力，你怎么知道好坏强弱呢？法相如是而已。你当然知道，这是将来你真正，这才叫做佛门之中叫最初见法人呢。你在法中，你是在不是过去看到一切法中说法的，你是在一切法中，就是众生过去流转的一切念头当下，你是看到能法一切的根本法性的作用。没有如是能法一切的法性作用，你哪来后面一切法的种种呈现？当然这个能现一切法的法性的作用，当然呈现出就是你过去我们所感受到的那一切法，它绝对不离那一切法。可是将来你证得知道是这一念法性时，你就在那一切法时，你念念能够体会它的法性中的必然的成就，如是法如是现中，你能够体会那其实作用当下它能够呈现出种种的差别，是大是好，这是大是小，是好是坏，是强是弱，但都是什么法性如是，法相如是而已。那为什么现大法相如是？这表示你已经什么？你已经走出势力了，你根本走出妄想，你看到根本就是法相如是嘛。镜子现黑，现的黑或者现的强烈的黑，是真有镜子前面有如是强烈的黑吗？不是。那镜子没有呈现如是强烈的黑吗？当然有。那这到底是如何？法性法相如是。将来你在觉性中的作用就是如此，你能够明白一点如此觉性中的作用，这才是汉传佛教大圣佛法中讲的叫做毕竟解脱烦恼，这叫做不在烦恼上断，烦恼自断，那再也不是逐末的法门了。你还在追逐观感感受上面说断与不断，说有为说无为，那都是什么？那都是埋没自性啊，根本不认觉体啊。有为无为啊，这法性尚且都无，
为什么都无？决心先有为时，决大决心体非种种有为；决心先无为时，大决心体也非种种无为。决心这个大决心体，不是你用有为无为来量它的吗？大觉心体正在现一切有为处，那也是大觉心体根本的清明，从来不动处嘛。但是在这个上面，你不能够去刻意分别它是有为无为。大觉心体在那些无为处，就是什么？就是大觉心体能够随缘片现一切处嘛。因为它能片现，你才能够说它无为。它假如根本不能片现，你怎么能说它无为呢？它什么都不现，你说它无为，它怎么会是无为呢？它正在有所为。什么有所为？它不现就是它的有所为。它在为在不现中嘛，那根本就是大觉心体。你要是真正讲有为无为时，你会发现你根本不能拿有为无为来量它的，来计量于它的。所以在这个法性上面，你要知道它就是本来空寂。这个法性上面的本来空寂，是你知道觉体的作用吗？你看到它现有为时，你不是在有为计量它，你在它说无为时，你不是在无为计量它，你是在根本觉体的作用说有为无为的，那叫明白法性吗？你不是争夺一切有为无为上面妄想计量的吗？这段话还是出自于大般若经的般若经中，般若经中是跟善现讲的。善现是谁？解空长者。那你要知道解空在哪里解？在解空要在善现中解。解空不知善现，那不叫真空，对吧？善现若不解空，那就不是善现。所以你能够尊者的名字都给你讲得清清楚楚了，他必定能够呈现一切法处，那才是解空之处啊。他为什么能够呈现？假如你若是堕在一法，你就根本不能呈现。你若是真正一有为，如是有一有为，或是属于一法，你就不能呈现。你之所以能够随处处处都能够片现，能够呈现，那就是保证你绝对在心底深处不堕一法，你才能够明白呈现。所以你法法不堕处，那才真正叫做解空处。但这个解空处就不是断灭空，那个解空处是一定能够什么担当一切万法善现处。所以就在此时，你不能在善现之中说有为，你不能在解空之中说无为，因为那个解空当下就是善现，那个善现当下就是解空。你不能在无为有为上面妄想如是计量，那叫知性法性空寂。你心里面才能够慢慢入般若智啊，你心里才知道般若智慧在哪里。所以那个般若智慧一定叫做波罗蜜达彼岸呢、啊。这个达彼岸之中，它根本不立此岸中流，就是达彼岸。若有此岸，再说的彼岸是对待。达彼岸中，它不是说刻意说一个彼岸让你起成对待的，刻意说一个彼岸是让你明白法必定成就故。但是它一定不在此岸说彼岸，就是告诉你不要再堕在此彼之中的妄想对待计量故。为什么打彼？在眼就是色，在眼叫见，见就是色，在色就是见。你指的色看的是见，你指的见要看的是色，不都打彼吗？打彼岸你才知道法法不住中，你才能打彼吗？才能够清清楚楚打彼。这个不住打彼之中，表示念念之间你再也不随过去烦恼的末世众生的业力，但是念念之间也绝对不会成为断灭，所以叫打彼，那才能叫波罗蜜。你的觉体就是如此，你天天在用就是如此。所以你要在这个上面问于如来，你要在这个上面不断的审证，不断的观想根本如来自信本来的面目，问于如来。假如你念念之间不是在如是地方观想，不是在如是的发心的根本面目上面做如是思维如是审证，那都不叫问于如来。所以念念之间都是在大觉体上，你念念不能够跟他违背，然后心中念念这样的思维是真，这叫做正问相，才是正问。如是修习，汝今谛听，对吧？这个修习，那什么叫这边修习呢？当正为修，当正为修，入身为习。什么叫当正？念念之间，既然叫变音嘛，你念念转正，当正。
你念念之间要在什么？要在根本当下，绝对不邪不偏不倚上面念念耕耘呐、啊，叫当正。所以当至从上从田嘛，心中你念念之间，要在心中念念如是从上，念念如是耕耘呐、啊。当字啊，一个上，高尚的上，一个田，对吧？你要念念看到你的耕耘，那叫当。那当在哪里？当在大觉体上，你不偏不倚上。怎么样不偏不倚？你念念之间都要知道觉体啊，你念念思维觉体的作用啊。当你能够慢慢不断思维，思维久了以后，慢慢慢慢，你就能够什么？入身为习嘛，久而久之，你就不是过去的众生之见之中的习气啊，你就回头来变成一个行者的习气啊。当你能够长养出一点行者的习气时，你再看世间，你用的一切之见不同于过去一般众生之见。知见不同，知见不是只是说这个论断论调不一样，知见是真正这个人从此以后，他能够在一切心中感受到世界所有的一切的智慧道理完全不一样。智慧道理不同，当然感召一定不同。所以你才知道世界原来就在这一念心中变的。小偷有小偷的知见，感召到处都是小偷为伴的。吸毒的有吸毒的知见了，他到处感召吸毒，别人都碰不到那些毒，他到处看到那些毒、啊、恶人有恶人知见了，恶人的知见随便开个车就碰到那些冤家，超个车人家都还跟他起发了脾气，还拿刀啊拿枪来恐吓他，这都是感召的世界。那别人怎么碰不到？别人根本感觉不到台湾有这么多的险恶，为什么？因为知见不一样，他心底的根本的德恨种子不同，对吧？平常的所习之见不一样，所以叫入身为习。你要真正这样的入身时，将来你就会在现前的起心动念里面慢慢慢慢体会，你有一天会在这么样浩瀚的起心动念里面突然感觉到有一个决心的存在吗？当你明白起心动念当下，你能够明白决心的存在时，已经是应了宗门那句话，看见有脚就知道有牛，哎，隔一座山，哪里冒了烟，你就知道哪里有火。那是你清清楚楚都能够在一切感受现前处，你就马上就能够明白决心的存在。只是你是要在一切感受现前处，感受实体还很强烈，但你已经知道决心的存在，这都叫做二圣。将来你慢慢慢慢习气在更深时，你就不是堕在现在所觉的感受的强烈中。知道决心的存在，你是站在后面那个决心存在时回头再来看感受了。当你能够站在慢慢体会时，你会慢慢发现后面那个决心慢慢慢慢你越来越明显，越来越清楚，所以你就会有一天会发现你已经意味而处了，你是住在后面的决心看前面的感受。当你站在后面的决心看前面的感受时，那个决心是什么？那个决心你再也不能说它是什么觉吧，因为你看到前面的所有的一切感受怎么样变化你都知道是觉，所以这个你决心中能知道一切变化，但你绝对不能拿它是哪一种觉来限量它吧，这叫空觉即缘，空觉现前。所以我在地下跳很远的，已经到空觉来了，对吧？总有一天打破这个空觉还是什么？还是见山是山，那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还是属于这个阶段。总有一天打破觉心现前就的感觉，感觉就是这个，这个中间再也没有疑惑，这叫疑心全灭，疑根一断，全断了。那是心中的智慧的直下担当啊，那就是虚云老和尚讲的：杯子扑落地，响声名利利，虚空粉碎了。狂心当下息，那是八地不动地以上，你就永远可以看到这觉心之中所现一切感受现前处嘛。但是一切感受现前处你不能明白吗？当然明白，就像在净体之上你当然能够担当一些净色变化嘛。净色的变化跟净体根本就是一嘛，你不必在这个净体上面跟净色上面在妄想分别，有为无为，有作无作，有烦恼无烦恼，有烦恼无烦恼是你根本不认净体，
所以佛门中的真正断烦恼是绝对不同于一般世间外道，那是真正叫你当下归家毕竟归家的法门，所以在这个修习上才能叫当正，才能够清清楚楚，才能够明了当正，然后入身为习，入到这个身中，光这个身中我刚刚方便就有三种见次，这只是我们只能够用意想，因为不是清正，那毕竟有很多古德，过去的种种的行迹，种种的德和已然为末我们现在末法的行为行人立下了一些公案，让提起我们的信心。而当你正在参如是决心时，你更能够在心中倍增你的信仰，倍增你的信心嘛？为什么？你知道决心就是如此了，所以你当然知道什么叫做虚空粉碎嘛，所以你才能知道什么叫做空觉的境界嘛。你当然知道在一切感受之中你什么时候初见什么叫做觉嘛？你站在一切法中什么时候最初你再看到那个一切法不是过去堕在一切法中所谓的一切法，你是站在根本现前一切法中能够现一切法的法性之中所谓的见法，你才知道什么叫见法人。这些话听得清楚吗？听不清楚 只能回去再听，对吧？没有啊，再讲第二次也讲不出来原来的，就是如此。你就是站在一切法现前处，再也不是捉着末梢的感受说一切法，那是已然知道见到法性的人。什么叫法性？能成就如是的，能够现前如是的根本性中的作用。你能够明白这种作用，你就不会堕在末梢的作用之中，再能够妄想再随它流转。就像净色现前处，你明白为什么能现净色处，就是净体它根本就是大净体中的清明的大照现前处，你自然就不会堕在净色上面再说种种势力流转，你就会知道净体它为什么能现出如是强烈的净色，现出如是的强烈的净色也不过法相如是而法性如是而如此而已。这也就是等一下要讲的无量义，那让你真正叫做什么？真正打破心意识啊！然后，如今谛听，那谛听当然就是根本就是一心顶戴，那就真正要一心顶戴。那这个谛听中不只是要讲解释文字，这个谛听哦，才是真正我们现在行者念念之间要在心中要根本在心里面要抵定的力量。你要每天二六时钟不断的要反省，不断的要鞭策自己，那才叫谛听啊！你告诉自己，自己是行者，自己是修行人。假如今天末世行者都不知道如何当下在自己本来的正命上面，真正的应该有的担当上面有所作为，那天下苍生哪一个能够回头了？虽然我们现在叫做末法行人了，那末法行人在行人身上都不知道如实要背负如实家业，那天下苍生中哪一个人懂得什么叫做如来家业啊？还有几个人能懂如来家业？还有多少人能知道你根本大觉心体的根本的担当性德的作用啊？所以那叫谛，纵然现前有很多的烦恼，有过去的习气翻搅，在翻搅一处，你才能够真正加深心中的惭愧跟痛苦。因为什么？你会起成如是痛苦，因为我们剃头染衣。为什么能够起成如是心中如是自我的这种不断内心之中的这种惭愧？是因为我们为自己立了名相，立了名目。所以谁说末法众生修行不立名目，他可以成就的？立了名目他都不见得能够今生一定能够发起决定性啊，何况他不立名目，不为自己立名目。所以讲到这些，有很多人他就会怀疑，那这些都是名目，那些不过都是一些方法。假如你在这些名目那些都当成一种方法，是你根本不叫觉醒者，你就不是佛门弟子。为什么？就像刚刚讲到一切法一样，那些都是方法，但是那些方法是目的让你起名觉心的。你在决心上面说方法，方法没有过救，你根本不认决心说方法，方法就会变成什么？变成你以为可要可不要的种种妄想伎俩。既然你知道是在决心底下说的方法，那方法都是让你阐明如是觉照的，所以给你个名目就是觉照不同处嘛。
你自己有个名目，绝招就不同了。当了兵，你穿上军装，给你一个军人的名目，你到了军务里面，你马上就已经不同于一般老百姓了。你不是让名目不就是起成绝招的吗？那不都是方法吗？那怎么会为自己不为自己方便拔济自己，不为自己立种种方便来张扬自己，却在自己想要只要在这一生中这一些微薄可怜的善念当下，还用其他的恶念不断的还在什么淹没搅扰，使自己丧失一切善心。绞肉就是还在那边妄想，需不需要那些名目？不需要名目，也不需要现象，也不需要干什么就能修行。你讲的话我当然相信，不需要名目，不需要现象就能修行，那是决心大明。因为决心你不能拿名目来限量它，但你不能不知道善用名目。你可以说它不是名目，你不需要名目，但你不能不知道要善用名目。但是你要是躲在后面，根本不知道名目相，你也不知道决心相，你在这个名目上面只是说需不需要立相，这个人不但不知道今生如何为自己长养他的绝招，如何转变他在潜意识中决心的作用，将来生中生生世世流转六道，他念念之间他就不知道用什么方便拔济自己。纵然有一个名目在他眼前，因为过去戏论如是名目故，妄想根本不需立故，所以就算有个善相站在他眼前，他都什么不能见，不能听，不能闻。不能见，不能听，不能闻，这个名目的相就走不进他心里。就好像一个恶人看到善人，他突然一下被这个善人的种种形态感动，是因为过去生中他心中的善人的名目没有断绝过。那名目被你断绝了，将来善人站在你眼前，你连感动都没有了，这个人永世沉沦了。所以现在有多少的声音，他教育的不是众生，不是觉醒者，不是一个学佛的行者，念念之间如何知道惭愧，如何知道回头慢慢发怎么发长养如是自己绝招的这种智慧啊，如何调试自己绝招的智慧啊，如何真正启动让自己觉醒之中慢慢慢慢增明的作用，他反而是用一切语言只是让障碍障断众生根本绝招中的这种智慧啊，那叫断人佛性。所以要不要出家，不必出家，光这一念断人佛性啊。所以这里面就知道这个谛听，你就要知道这个谛在行者上，尤其在我们出家人上面，你的心里面那是这种悲切，那种悲切。所以当你听到这些声音，你当然什么，你当然心里面你会呵斥嘛。你知道你这些不是声音与声音的对错而已啊，那一句对错它可能障人千世百世百世千世的种种心中的绝招。别人只要随着这个声音但发 一念狂妄，对，不必出家，不必立相，不必立名，这个人搞不好就被这一句话中障他千生累劫。他本来没有如是障，就随你的言说起如是的妄想，那叫可怜，那就叫可悲。所以为当为如说时，辩音菩萨奉教欢喜，及诸大众默然而听。时是什么时？时就是当行者念念在审阵当下赤诚恳切时，你念念之间不违背如是作用，那个叫做时。所以那叫时轮，那就是你入如是的功德氛围，你入如是的一些性德中的作用，才能够堪称为时。所以在这个时中，辩音菩萨才能奉教欢喜。辩音就是辩音，在这里就叫做审辩通文啊，审辩你自己在心中能够起成审辩的种种的心中的作用绝招。这审辩通文，那个音当然是叫做通文了，音能传响，那当然通文。但这边的通文是告诉你，那在心中你能够什么？随你心中所现的一切呈现，从心中现一切心，现一切法中，你都能够什么？都能够无障无碍，都能够自本而末，清清楚楚，那才叫通文。所以你不会在本中而暧昧了末，
不会在末中而障断了本，那叫做通文。所以在末中能够达本，本中能够达末，那叫通文相，那叫辩音。集诸大众默然而听，在这个大众中，在你这个性德中的大众，你能够包容一切作用的这一个这一念发心底下，你现前念念之间都在如是这一念之中，开始审视你所有的一切末世众生，就是一切末世中的感想，因为你现前都是末世众生，末世的起心动念，这一个心中能够入一切中的大众功德里，默然而听。这种默然就是什么？这也就是在很多经典中讲的，你心中必定明白故默，你心中必定智慧通晓故默然。所以他会在一切真语之中，他不会随一切真语，不但不会随一切真语，他甚至还明了一切真语。就像那《般若经》中讲的，是有为是无为，不会在这些有为无为真语上面在做任何种种伎俩。什么是真语？你当然能够看到觉体中能够看到一切是有是无当下，你能够明白有无啊。你在明白有无时，你心中会有种种的声音，那叫真语啊，所以有种种的辨析啊，那叫真语啊。但你能够起身如是辨析，总起身如是声音当体，你还是明白是觉。你能看到那些随缘所现的心中的辨析的解释，但你绝对明白那个解释，但你绝对不会堕在任何觉识的执着上。所以他能够清楚真语，但你也不会被真语所障碍。所以有的时候说这些真语不可得，信不可得，有一些让你有一些经文中让你明白一切真语，一些真语信不可得，是让你知道原来能够看到觉心中的变化，一切在感受之中的种种的感想解释，那种真语心中的不断的这种真明的真这种道理，那其实你是在哪里？你不是在真明之中解释真明的，你是在根本一体的圆觉体上明白真明的。因为圆觉体上它法不住，因为圆觉体上它不能以量来限量它，所以它当然在一切感觉之中，它能够随感觉之中不断的入身真明嘛，清清楚楚。但就在这个入身，在这个真明之中的真语当下，你这也是念念不住，你也知道真语其性空寂。所以这里不但你能够明白一切感受，你还能够什么？你还能念念不住。所以这个叫做默，这个、才叫默然。所以我为什么要这样子讲这个默然？所以这个默然不是说决然从此以后什么一点声音都没有叫默然，这个默然才是什么？才是能够包容含容一切声音，含容含一切声音时，它根本不随一切声音所流转，那才是默，那才叫做默，那叫做玄默，那才叫入身。从黑啊，默字从黑，从犬，黑就代表玄身，就代表玄身。北方黑是北方色，大家知道吧？黑属北方，对吧？北方是谁？世间人，那个说哪个神明啊？玄武，玄武嘛，玄武大帝不是吗？是吧？玄嘛，就是玄武，就是讲到那个身玄为黑，表示你能够入身一切法。所以世间人的刚好提到这个，所以我不小心妄想提到世间人说的玄武，你不能说他就是佛门中讲的多闻，对吧？但是多闻之中他一定能够玄武，他一定能够明白玄武，因为那个多闻之中是入身意，那个入身，所以叫做玄，属于北方，所以他才能够什么？他才能够形成一切世间的种种做的势力，一种威武的势力，呈现一切感受的势力，那叫威武。你心中一定有这个功德，念念之间都在你大觉体中入身一切法中的这种作用当下，能够启程一切世间的成就。那这个入身反过来，你说反过来是入到世界的身呢？你要是没有在觉心中的清明的入身的作用，你也不能入到世界的身旋了。就好像大镜子一样，它必定能够
有他根本尽性之中本来能够入身一切尽色之中的性德，他才能够呈现在尽色当体的入身。所以尽色当体的入身，他一定没有离开尽性之中的本来的入身。所以你看到后面能够入到一切尽色的入身时，你也不能够忘记什么，你不能忘记大觉心体。所以大觉心体到了最末梢就是 四天王天，就是四天王。你的觉心入世的最末梢，你的觉心的作用，这四天王从来没有离开过你，那种清清楚楚能够入一切法中的那种作用性德从来没有离开过你。这将来有机会的时候再可以再讲讲四天王最末梢的作用。你每一个念头起来现前处，哪个不是你根本觉体之中本来的清明之中随缘入身的性德威武而已？随缘入身就是在黑，它会呈现黑；在白，为你呈现白。那都是什么？那都是你心里心觉体之中它本来的作用性德，但是这个作用属于最末梢了，它已经为你呈现了。所以那叫天，它也叫天，叫一大，它还是属于一。它因为它还不属于其他种种，它就是属于一。为什么不属于其他种种？它不是黑，不是白，不是青，不是黄，所以它能够随缘为你呈现一切黑白这个青黄，一切都能随为你呈现。所以那是你根本心性之中本来在一切感受体上你能体会到它能入到世界时，你根本心性之中从来不违背的最初的性德中的清明。你要连这个最初性德中的清明都还没有办法体会，你当然就不在烦恼的势力里面，你难以自拔。你要是在最初的感受之中都能够知道，原来最初的感受再强烈，但有念决心呢？没有这念决心怎么有这感受了？虽然这一念决心在我们现在凡夫看起来，这念决心它是已经到了世间能呈现一些觉照的决心，但是在世间能呈现一些觉照的决心的背后，不就是你根本大觉的本来的觉照吗？这个你们可能一下子就听模糊了，可能因为看到很多法师呢眼光已经对吧。净照其实你说净照时它是有两个，在两个点上两个作用。你说到照处，照是一个性德之中就一个，但作用出来你就可以看到什么？看到它本来的照，本照跟它是什么能够达摩现在起来的一切实照。那事实上这个本在本在始不是根本的照吗？就是那一照。但照中你就会什么，在一切感受当下你会随着现在感受的呈现你会觉得有决心，不是吗？你还知道有个照吗？你在这个感受这边说的照其实就是在一个照中分本分末，已经感觉，因为它有感觉嘛，感觉之中就分出本末，在本跟始，在本跟始中你说的这个始照已经在世界已经入世界了。这个始照虽然这个始照你都不能说它是哪一个照，是青是黄是黑是白你都不能说它，但是这个照已经是在世界中的，那就是天王功德。但是这个始照哪一个离开过本照，就从天王之中你就能够什么，你就慢慢慢慢渐次你能够逐末，而就是拨开种种过去在末梢的执着能够打本。所以就是让你知道在行者当下在参学时，你若是在烦恼现前处连性中的作用你都不能够体会，入到世间时你心性之中的根本的主宰不认清楚，你现在能够力量的担当的性德的作用，你也说将来要在决心上去思维也绝无是处。所以华严经才会一开章就跟你讲世主妙言。当你能够明白这个世间主的妙言，你才能够体会决心的作用嘛，你就不是堕在最末梢的感受这样的厚重嘛。在镜子现出镜色的那个厚重里面，你只要有一分知道它原来就是镜照现前处，你就已经回头了。但是你说的那个镜照那也是什么？那也是在世间中的镜照，那叫做实照。
当你能够站在实照当下，你当然慢慢慢慢就能够体会什么？体会本照。当你在本照清楚时，你就能打破这些本始，你就会看到根本的这种一体的大照。这就是见次回头，这让你见次回头，决心也是这样的。所以在这个上面就是默然。所以这里面啊，讲到这个，先看那个，看到这个打出来。为什么要加这一段？加这一段是让大家更能够体会什么叫辩音。这是出自于《无量义经》。佛言：“善男子，佛是跟大庄严菩萨讲的。大庄严菩萨在问，什么样的法门能够直下，只为能够证得诸佛无上种种功德啊？然后，叫佛言：‘善男子，是依法门名为无量义。’所以，这个是依法门名为无量义。”你不单只是在这个法上，佛说是这一个法门叫无量义，在大觉体上从来就没有第二法门，从来都不是种种二种的法门，所以叫做佛言。既然在佛言中，你就要在大觉体上说，在大觉体中你要看到说佛在大觉体中所呈现的一切法门从来不二，那个才能够明白什么叫大庄严。你能在这个上面体会那个从来不二，你才能够在心底深处明白什么叫做是依法门。因为在觉体上参，你在参一切法中，不管你跟他说什么，什么奢摩他，说三摩波提，说种种名相，其实你都是在觉体上参，只是讲的名相种种不同，但目的就是让你明白，就是那个决心。所以既然是明白那个决心，将来你就会在这个决心之中，你看到一切法门名字嘛。但一切法门的名字时，你还会以为是二吗？你还会分别是二吗？当然不是，你就知道它就是根本心法之中的一法门，那个一法门之中能够起成种种差别名字，那就是那一法门。那你要怎么知道这个一法门的？是因为你根本就明白那些种种差别名相中的种种法门，你能明白那些法门之中原来都是在大觉心体上担当的，你自然在潜在意识之中，你就会融会如实差别，你心中就能够住在一法门中，因为你就知道那就是一，潜在意识你就能分别那就是一，那心理的作用就是如此。所以这个一法门叫做无量义。为什么叫无量义？它能够启程在这个大觉体中，你只要知道这个觉体中的一法门，你能够在任何法中能够启程无量义。在静你能够叫做舍摩他，在变化你能叫三摩波提，在根本的法法不住之中你叫禅罗。你用到一切世间回头的名字，你都会发现就是在哪里说这个这些，在哪里为这些名字安立的，就是在这个大觉体上唯一法门之中安立的。因为行者就是证这个大觉体，他绝对不是在法门之中分辨法门的当下妄想对立上面安立种种名目的，他是在大觉体中明白一切法中的变化，法中的种种性德作用上面立种种名目的，或说于静，或说于变化，或说于不二。但是这样的或说里面，这个人行者从来就没有离开过这一法门，所以这个叫是一法门。所以这一次是一法门才是真正从哪里说？从佛言，自佛而言，自大觉体上说，名无量义。菩萨欲得修学无量义者，在大觉，菩萨就叫大觉有情，是真正发了大心的当下的行者。什么叫发了大心？发了大心不是你拿世间的种种言辞，世间的种种比量，什么样的心叫大心？发要照顾众生心，要度尽众生心，你拿这些语言讲都不见得是大心。那什么是大心？这个大是无相的，他能够明白一切世间一切心原来都是在一心中起，所以在一心之中绝对不会回避一切心嘛。假如你还一心之中还会回避，表示什么？你根本不认那一心嘛，明明就是一心所起的，你就算起个回避心，那个回避还是一心，那回避那个一心，那个一心都还不是回避相。觉镜子照黑，镜黑没有离开过镜体，但你不能说镜体是黑，镜体也从来不是黑。
他不会为你随，他不过就是为你随便献照而已。那你正在造种种法事，那根本就是一心的作用。那既然都是在一心的作用，那你何必还要追逐在末梢以前的妄想之中，还追逐在末梢的作用，以为自己多在哪个种种差别相中了，以为自己还有什么能力，能不能及了？你当然还有以为自己能力现在能不能可及，它表示什么？表示你最初因地发心时，你已经暗昧了那个大心，那个大字。你在因地发心时告诉自己，那个心中那个大象是无形的，你不能拿形来量它的。所以心底中有任何的众生之见，说我行可以不可以，我能力够与不够，都属于众生之见。但这些众生之间，哪个不是决心之中平等现见的？我怎么会在平等现见的决心作用里面，我还追逐过去众生的业感的妄想？我应该是在业感的妄想里面，从此以后惭愧，从此以后发愿要照见平等之见中。你要知道平等之见里面，自然你觉得我能不能，我可以不可以，这势力就消。你根本不是躲在我能不能中说能说不能，居然知道因为它就是大觉之见，这里面根本不必分别能与不能，这一念心能度一切众生。你自己的心中的念头都被你度了，你自己心中这些能与不能这些念头的势力你都能够平复了，都能够担当了。世界上没有一个众生你不能度，因为所有的一切众生都要经过你这一念心解读，你才知道能不能。你的心都能了，哪一个众生你不能？那才叫真度一切众生，那才叫大心众生呢。所以要学这无量义者，你下课了是吧？还没有啊，已经打本。要学无量义者，先要知道已经打引擎了啊。